邱鼎杰自己咳嗽，就前8集，然后我现在脑子都感觉比较清新的味道。其实秋秋不行，我们必须得。邱鼎杰看到黄鑫咳嗽，所以一声就发现了，那个戏是让我觉得印象是蛮深刻的。然后越来越紧张。场外求助，大家应该也是在大家应该也是在那一场应该能够感染蛮多观众的吧？我觉得，因为有水吗？给我一杯那个水。印象最深的是这个。不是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对印象深刻的戏肯定很多，非常多。邱鼎杰对自己比较随意，但是对于关于黄鑫的任何事都很在乎，不想让黄鑫有任何的难受。都有给予到对方非常大的。黄鑫、邱鼎杰一定会天。